下个礼拜10月25号就是清洁队员节了，新北市环保局提前庆祝佳节，不但替上百名成绩优异的清洁队员举行表扬活动，还邀请市长侯友宜跟大家一块唱唱跳跳，场面非常的热闹。新北市长侯友宜跟环保局清洁队员们劲歌热舞，颁奖活动热闹登场。接过手中绩优人员奖牌，清洁队员一个个笑得好开心。下个礼拜10月25号就是清洁队员节，新北市环保局为了体恤队员们工作辛劳，提前庆祝佳节。现场除了有歌舞表演，还表扬了100多位绩优队员。很开心，其实我们每天都是只是尽我们的责任在做而已啦。道路清扫工作超过20年，陈小姐去年工作时捡到8000多元现金，拾金不昧，荣获绩优清洁人员奖。另一位更一口气拿下绩优职安位和绩优交通安全管理人员奖，双料殊荣。那我本身在清洁队工作的时间已经21年了，心情很开心能够得到这份殊荣。今天借一个表扬的机会，来感谢我们的环保同仁，让他们能够得到大家的重视跟鼓励。前阵子登革热入侵新北市，卫生局大动作消毒，维护环境整洁，这群街道上的美容师也功不可没。下回大家在路上看到这群城市的无名英雄，可别吝啬给予他们肯定和感谢。江小玉、林宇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